大家好，我现在来到了美丽的烟台市。我这个过来赶海，我看看能不能捡到什么宝贝。这个地上全是密密麻麻的小螃蟹啊，有密集恐惧症的人还看不了这个，密密麻麻的，哎呀！你看这个，这是什么姿势？这是什么造型？这啥姿势？哎呀，不好好看路，眼睛咋朝天上瞄呢？这一片一片的，这是海鸥吗？这是？这个海边上有好多皮皮虾，好像不行了吧？被海浪冲上来一只。这个是什么螺啊？从来没有见过，这个好像一只眼睛啊，好吓人呀！白激动了一场，原来是个空壳。把这个捡回去，在这个俩小孔里种上两个多肉，是不是还挺好的？这是一条什么鱼啊？是金枪鱼吗？那是什么东西啊？那好像是船上的钩子，那个车要把它拖到岸边上去吗？这个绳子上长了密密麻麻的这么多小疙瘩。那个绳子上长的是黑色的疙瘩，但是你看这个铁上边长的是生蚝，什么也没捡到，还差点把鞋给弄湿了。改天我去买一身专业装备来赶海去，不够专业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拜拜。